下台湾，后面又跟着荷兰的船，是历史嘛嘞？后面又跟着日本的船，领上。后面又跟着国军的船，航向民主台湾。后面又跟着上来的、厦门的、海南岛的船，船上满载人民的希望，民主自由，每条船都紧紧绑着民主梦想之船向台湾驶来，为这块土地一一命名民主台湾。马路上路，台湾。民主台湾，民主台湾，欢迎大家。伊拉克莫萨，台湾的看守好，伊拉克莫萨，台湾的看守好。当风唱满这片梦想之帆，船便有了航行的方向，民主的土地不宜种下仇恨的种子。喂，完了你是吧？你他妈是放开人喽！我打骂你一声，啥都渴望古道滋润的族群，你万岁的飞沫如何制造甘霖？人民为了追求民主理想，站起来，革命，创造未来。既然拥抱了土地，就不怕拥抱亲情；既然拥抱了人民，就拥抱所有的族群。我们是那伸手里的一根丝一条线，与无数的丝线，紧密的、紧密的、紧密的纠缠。当船帆把台湾向上拉伸，把双手融入汗滴里，把汗水滴进下一代里。难解的仇恨的结，凝视、醒思、改变，一步一步登上历史的阶梯。既然拥抱了土地，哪怕踩到荆棘，民主的船帆把我们从祖先那里带到现在来，民主的船帆驶进我们台湾人的血脉里，民主台湾。航向自由。少一点伤痕，多一点的掌声；少一点战争，多一点的单纯。认真拥抱求婚，会含蓄体会青春，用心听着那台湾的心跳声。如今我们都坐在同一条船上，